欢迎收看长青台4月1号的晨午快讯，我们来看国内新闻。虽然国会反对党领袖安华已经在国会解释一个马来西亚口号抄袭自一个以色列运动的指控，并提出两份文件佐证，但是国政政府还是不放弃追究此事。首相署部长纳杜兹耶纳兹里说，他将在国会提成动议，把安华提交国会特权委员会调查及惩处。纳兹也说，安华早前在国会辩论时提起公关公司安可国际与以色列有密切关系，以及首相倡议的一个大马概念是抄袭一个以色列概念后，国会有给予安华一周的时间解释，但是安华却无法提出充足的证据。他说，安华的解释只是在混淆和误导国会，根本没有具体和充足的证据支持其论点。纳兹里今天在国会走廊召开记者会指出，他会根据国会程序针对把安华交由国会特权委员会处分，向国会提成动议以进行辩论和投票。纳兹里说，一旦投票通过决定把安华交给国会特权委员会，而在国会特权委员会做出议决后，将进行第二次的辩论和投票。他说，他已经收集所有有关安可国际的资料和动议信件，并将在本季提呈给国会，再由议长做定夺。纳兹里说，该特权委员会可自行做决定，或向安华发出警告，冻结国会议员籍3个月或6个月等。